凌晨3点，李小帅妈妈在家长群艾特我小帅嗓子前总咳嗽，你今天多给他喂水。谁我自己带。考虑最近流感高发，我尝试沟通。小帅，妈妈，孩子不舒服，可以在家休息休息，观察一下。他原地炸翻在家，谁看耽误上班扣钱？你赔啊，嗓子浅而已，又不是传染病，少特了，大惊小怪。一整天我按时喂水，但孩子状态不好，家长也人间蒸发，联系不上。当晚，李小帅因为病毒性脑膜炎死亡，我才知道孩子得的是甲流，水壶里装的是水和布洛芬的混合液，他害死自己儿子，害全班1半以上，孩子被传染却疯了似的，连同我巴豆，都是你莫好好喂水。小帅死了，你满意了？滚去陪葬吧。再睁眼，我回到他把李小帅送到幼儿园的那一天，这一次我一把抢过保安手里的大喇叭，让所有家长都听见得了甲流，还送幼儿园，想让全园小朋友都被传染，你要不要脸？一瞬间，门口所有家长的动作都停滞了，视线齐刷刷地聚焦到我身乱。张凤娟眼底闪过一丝错愕和慌乱，随即破口大骂：谁的甲流了？你少胡说八道，血口喷人，你一个幼师懂个屁，凭什么咒我？儿子一旁有家长喊着：不是甲流，你家孩子怎么那么蔫呢？他原地爆炸，你瞎吗？你哪只眼睛看我家孩子蔫了？你过来摸摸，我儿子根本不发烧，你们家甲流不发烧啊？家长不吭声了，他转过来继续喷我，你们当老师的比他妈猪还蓝少，一个孩子你就轻松了，是吧？巴不得所有孩子都不来幼儿园，你白挣工资是吧？一个老师不时时刻刻关心学生，你有没有师德？半夜给你发微信，你早上才回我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，你等住，等我上教育局告你。接着他把李小帅往前一推，你赶紧把孩子接进去，我着急上班呢，我迟到了，你赔钱啊。我当他放屁，转身看着李小帅，小帅虽然不发烧，但明显面色潮红，精神萎靡。上一世，他妈妈半夜给我发信息，小帅嗓子前总咳嗽，但白天给他多喝水，水我自己带，别给他喝教育员的水，要喝我带的水。听接着怎么不回话，装死一个老师睡得死猪一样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耽误我儿子喝水，我饶不了你。我本来不想理他，但考虑冬季流感高发，咳嗽正是流感症状之一，于是我尝试沟通。小帅妈妈，孩子不舒服，可以在家休息休息，观察一下。他原地炸翻在家，谁看耽误上班扣钱没赔啊？嗓子浅而已，又不是传染病，少碰了，大惊小怪。见到李小帅时，我就觉得孩子状态不对，但张凤娟坚持说孩子漠视是我有病，我偷懒，我太敏感，我一肚子委屈，但拿这种撒泼，家常没办法。他把李小帅往我怀里一推，转身就跑了。早上送孩子的时间，我们班只有我一个人负责接受孩子，我也不能放着其他孩子不管去追张凤娟，没办法，我只能细心照顾李小帅。吃过早饭，小帅就有点发烧，当时我就觉得不对，给张凤娟打电话，却死活联系不上，好不容易他回了条信息及时而已，及时也发烧，你不知道吗？狗屁不懂，多喝水就好了。给小帅喝了水，他的烧就慢慢退了，但没一会又烧起来，而且伴有浑身疼痛的症状。刚上班2年，我胆子小，没有经验，想了各种办法都行不通，只能尽心尽力照顾小帅，但没想到小帅当晚就死了。得知小帅死讯时，我疯狂自责，不停回想，如果我做主，把孩子送去医院呢？如果我报警呢？会不会一切都改变了？我陷入情绪漩涡时，张凤娟却在幼儿园门口堵着我，她一刀捅在我肚子上，接着一刀接一刀，她疯狂喊着，都是你，一定是你没有给小帅喝水，不然他怎么会死？滚下去陪葬吧。见货前是那重极度的恐惧和疼痛，爬满全身每一条神经。这次我下意识拽住转身要走的张凤娟，我大喊着，你赶紧带孩子去医院，甲流传染，幼儿园不收。她立刻尖叫，你他妈疯了，你还不让我上班了，扣钱你赔啊，是不是？你赔上一时。我被泼妇的一面唬住了，但这一时我什么都不怕，我比他声音还大没的甲流，你慌什么？这么多家长都在呢，我得为所有孩子负责。人群中传来赞许声，我转身看着李小帅，温柔地问他，小帅老师教过你要做诚实的好孩子，你现在告诉老师，
昨晚你发烧了吗？他慢慢的点点头。烧到多少度？你知道吗？他干裂的小嘴微张40度。但我吃了退烧药，现在不烧了。声音虽小，但却清晰离得近的几位家长全听见了。周围的家长彻底炸开了锅。卧槽，这么高，那肯定是甲流。这孩子一看就难受着呢。家长是人吗？为了退烧药，送来幼儿园上啥班？能比孩子重要？缺8倍。大得了，甲流传染，你不知道啊？自己孩子病了，还想拖全班下水，赶紧领孩子回家。我家宝宝抵抗力弱，这要是传染上可怎么办？你掏钱给治啊？这是钱的事吗？孩子发烧，咳嗽多难受啊，严重会死人的，你能给偿命啊？赶紧送医院去，你耽误我们送。孩子人群里还有人喊着幼儿园，赶紧消杀。这空气里全都是病毒谴责声、怒骂声、担忧的议论声此起彼伏。4张凤娟气疯了，吓死眼盯着我。你说甲流就甲流了，你是大夫啊？你有证据吗？再说你有什么权利不让我儿子上学？还公开说他有病，想让其他小朋友孤立他，你这是搞校园霸凌。你等着我一会儿就打骂2、3、4、5，告你接着疯了似的，在人群里狂喷。还有你们凭啥说我？凭啥你们孩子病不病的？跟我有鸡毛关系？现在高发，到处都是病毒，你现在喘气儿没病毒啊？你回家路上没病毒啊？你咋不给你家孩子放他妈真空里面待着呢？你家孩子被传染，那是他身体弱，免疫力差，跟别人有什么关系？是你家阴好看看，你他妈瘦得跟弱鸡钱了，你家孩子也健康不了。一个幼儿园，动不动就把孩子领回家干屁？家长紧看，还送你们幼儿园干屁？一个月2000多块钱，我干什么不好？谁家常不上班？谁有时间在家看孩子？幼儿园就是吃这碗饭的，我们都不送你幼儿园就得黄，你们就得犯业，管你叫声老师还真他妈拿自己当盘菜了。我还没说话，有家常不干了，你少在这撒泼啊！这不是你自己家的事，谁家孩子都是了，你在这传染，那是没办法，但你这是恶意传播。我告诉你，所有家长都不可能同意，你赶紧走，我们也着急上班呢。我们这么多家常都迟到扣钱，你赔不起。谁有家常站出来？我就是前疾控的。国家法律有规定，恶意导致传染病传播流行给他人人身、财产造成损害的，应当依法承担民事责任。而隐瞒疫情、拒不执行防控措施的，可追究刑事责任。刑事，你明白不？搞不好要坐牢。张凤娟眼神瑟缩一瞬，随即嗓门更高，少他妈跟我废话，还拿法律吓我。这是我儿子，我爱送哪送，哪有能耐？你报警，我看警察来了，能把我怎么的？周围家长都被气得不行，我二话没说，直接掏手机打了么么05，可电话还没接通，就被一把按住了。转身一看，是园长王春华，他脸上挂着温柔的笑容，转身看我时，却明显的不悦和烦躁。林老师一大早的在门口吵吵什么影响多不好，然后转向一众家长陪着笑脸，各位家长，不好意思，可能有点误会，大家别围在这里了，快送孩子进去吧，早餐都要凉了。接着转向我，压低声音，带着一丝警告意味，对我快速说道：林一宁，注意影响，有什么话不能进去说，非要在门口闹得这么大，知不知道这样会造成多坏的舆论，对我们幼儿园的声誉影响多大？赶紧的组织孩子们进去吃早饭。看着他这副和稀泥的嘴脸，前世的记忆再次翻涌，上一世小帅状态不好，我急疯了。我抱着孩子去请示王春华，想让他想办法联系小帅爸爸送孩子去医院，谁知他眼皮都没抬。我急了，不行，咱们报警，警察肯定能找到他家长。他狠狠瞪了我一眼，极不耐烦地说：你疯了，报什么警？你想让幼儿园上热搜啊？你得理解，家长现在都双职工家庭，谁有时间在家看孩子有点小病，隐瞒不报很正常。再说家长都放心把孩子送来，怎么的？你比家长还关心孩子？我知道你年轻急于表现，但也别太夸张了。咱们做老师的找准定位，一是帮家长分忧解难，二是照顾好孩子的身体和情绪，别动不动大惊小怪的影响幼儿园秩序和声誉。当晚李小帅进了阿新，又他打电话对我破口大骂：你是废物吗？孩子不舒服，你怎么不早说？我告诉你，这都是你工作失误，耽误孩子治疗，你个人全负责，跟我没关系。
我死后疾控中心才把流感